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健身。今天这部影片要给各位带来的就是《部落冲突》叶村开放一个月之后要新增的第六本。没错，现在这个阵型呢就是六本预设的阵型。如果你们去看其他的影片呢，大概大家都摆这个阵啊，都没有人去动过。然后六本全新解锁的新建筑呢，就是画面上这个熔岩火炮，那这个是它六级的样子。熔岩火炮呢，它主要是要克六本的新兵种，叫做暗夜女巫。那暗夜女巫的话，它因为会造一堆小蝙蝠，那小蝙蝠数量如果太多的话，单靠空炸发射器或是防空火炮是没有办法去消灭掉那些蝙蝠的，因为数量太多了。所以熔岩火炮呢，它是它的攻击方式是喷一堆火，好像是好几发吧，然后是建设型的。那它的伤害呢是刚刚好可以把蝙蝠给秒杀掉的，所以呢，它拿来杀蝙蝠是最好。如果你今天要玩女巫的话，你要去小心这个东西。那其次有新增的就是旱地巨石，还有箭塔，然后又再开放了一个巨型地雷，还有弹簧。然后呢，兵营又再从四兵营变成五兵营了，所以你以后的五本就有四兵营嘛，然后六本就会有五兵营，所以之后如果开放的话，大家直接冲到六本，然后再解锁一个兵营可能会比较好。那实际上还是要看 Supercell 他们是怎么样去算那个匹配的机制，可能还是看奖杯，然后大本营六本会不会有什么变动，也说不定啦，主要还是要看他们。那主要就是新增这个熔岩火炮防御方面，那科技方面的话呢，刚才已经讲了嘛，就是在解锁了一个暗夜女巫。那暗夜女巫的话呢，我现在这一支账号它暗夜女巫是12级的，它就是一直不断的去造蝙蝠，跟我们原本一村的女巫比较不一样，就是从骷髅变成蝙蝠。那它比较厉害的一点是女巫它远距离攻击，大家都知道嘛，远距离攻击。再来就是它又造出一个可对空，它是飞行单位，可对空跟地的蝙蝠，这个还蛮强势的。那我现在来打给各位看哦，我用我另外一只手机同步去搜对手给大家看。那我先搜一下，立即寻找，然后另外一只手机立即寻找。那我现在的兵呢，我等下会用全部五个兵全部造暗夜女巫，但暗夜女巫它不管从一级到十二级都是两只啊，那升级唯一差别就是血量攻击还有召唤出来的蝙蝠数量，大概就是差这几个方面。那蝙蝠的攻击力好像还是有差的，然后女巫它的暗夜女巫它的技能就是死掉之后呢会变成一堆蝙蝠，很酷吧。好，我现在搜到了，搜到了对手呢是你的剑圣打剑圣。那阵型呢，我是把这个同一个阵，那我把它移到右下方。我要给各位看的是暗夜女巫，她有一个比较给大家看一下我自己的想法啦，就如果她从最边界开始放呢，她放下来她就会开始召唤蝙蝠，那她每走一段路灯召唤蝙蝠的 CD 时间好呢，她就会再叫蝙蝠出来，不管你的蝙蝠有没有死掉，她就会叫出来，因为她的设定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如果你今天要玩暗夜女巫的话呢，可能直接从外面这样子全部这样放下来，从最远的地方开始放，你的蝙蝠数量就会变很多，然后暗夜女巫呢，她等到走到前面的时候，前面的东西都被打光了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啦。有没有就很酷，它可能比起你直接在原地放效果还要来得好，可能就只有再给各位众多的玩家们去测试。那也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熔炉，熔炉化呢它就是一直不断的去喷啊，不断的去喷。那如果它锁，但是它跟那个迫击炮是一样，它锁定到那些胖子啊或是王这种部队的话呢，就会变得有点没有用，因为它主要就是建设型的范围伤害，那伤害是不高的，对单体方面来说的话。那也看到暗夜女巫呢是还蛮强势的哦，像剑圣这样随便放一放就快要打出一个三星。那王呢，剑圣王也是十级啦，十级的王跟五级的王其实没有差多少。如果你今天已经有五级王的话，我会建议你把你的圣水呢还有宝石呢去花在你的科技上，因为五级王跟十级王其实并没有差非常非常的多，你们单看数据方面就可以知道，其实差异是并不多的。那目前叶村六本新增的东西大概是这些，然后
我觉得有一点呢，有一点心声，今天我要来表达一下，因为我自己是非常爱玩 地面部队的，然后六本他又在新增了一个旱地剧，其实这对我来说有点头痛。虽然说暗夜女巫呢是可以跟地面部队去做一个搭配，但是我的加农炮战车还有我的胖子，因为我有升加农炮战车啦，所以加农炮战车好像就变得还是用不到的感觉。虽然说现在无兵，可是感觉加农炮战车还是少了些什么，就是有点期待 SC 他们之后可以把战车给 buff 一下，要不然出场率真的有点低啊，我自己觉得啦。好，那大概是这样子，那还有更新一些小东西，就再交给各位自己去发现。那我这边再跟各位稍微透露一个小东西，就是你们平常呢在进攻的时候啊，你如果打了一个平手，然后你结束之后出现平手的音效呢，会是战败的音效，各位应该都知道吧？不管你今天打输还是平手，出现音效都是战败。那 SC 他们这边呢，在这次的更新，把平手呢新增了一个新的音效，我来给各位看一下，我再来收一下。我现在奖杯差的有点多啊，赢了，这是赢的音效，还是没变。然后我现在要再搜一下，立即寻找，要等一下，因为我现在奖杯数，虽然我现在画面奖杯数是140，但我另外一个奖杯数是只有50，要搜一段时间呢。嘿，搜到了，一样是你的剑圣打剑圣啊。那我现在要给各位看的就是平手的音效。那我现在呢就放一只暗夜女巫出去，暗夜女巫，然后我的另外一个春也是，然后马上放弃，这样我两只都是打了一个零趴。好，各位仔细聆听，我把音效开大声一点点，开两个，这样应该会蛮吵的。来，确定。是不是这个音效看起来听起来啦，就比较不会让人家觉得很生气，因为战败那个音效你听到就觉得哦靠，战利品又要重打。那平手这个音效就觉得哦还好嘛，没有扣杯，就当作这场没打过，这样就挺好的。那还有更新一些小东西再给各位去发现。然后原村庄的改装呢，到底要不要改，我自己觉得是改啦，不过你还是等你的夜村全部发展完再去改吧，因为他要改装的话，你要花到你自己这边夜村的工人，那要花的时间都要两天左右，会拖到你原村庄的进度，所以等你夜村这边六本都发展完再去改你的村庄，这样子才比较好啦。好了，那这部影片就跟大家分享目前六村更新的一些新东西，也祝各位呢在六本可以玩得更尽兴，因为又在开放了一个新兵营，然后新的防御部队啊，反正新的很多东西啦，就各位加油啦，世界第一在等台湾人。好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